王菲在玩新花样，球形耳是竟比脸还大，网友真怕耳朵撑不住啊。官博欢乐之城又发了王菲的新海报了，先来感受下王菲这个酷炸天的造型，相信菲迷们这次还是不会失望的。除了好像几天没洗的油头造型，最抢镜的莫过于这款比脸还大的球形耳饰了。网友真怕耳朵撑不住，这大概是王菲又要带起来的一个时尚潮流吧。这个49岁依然保持少女心少女颜的少女菲，本身就是一个传奇。更让人佩服的是，不仅30年前引领潮流，30年后玩起时尚也是无人能及。简单的白色连体裤搭配黑色镂空的宽腰带，有种未来女战士的感觉，科技感十足。白色连体裤搭配黑色金属光泽的球形耳饰，高级的极简风和他人学不来的傲人气质，真的膜拜王菲的时尚感了。今天咱们就不说王菲曾经的经典造型了，咱们来看看王菲在欢乐之城中的几个造型。比如第一套羽毛蓬蓬裙搭配卫衣的造型，简直可以用少女心爆棚来形容。当然除了整体造型，小细节更值得考究。王菲在玩新花样，球形耳饰竟比脸还大，网友真怕耳朵撑不住啊。比如 Tiffany Amp CO 价值1140元的豪华区别针，不过豪华的算是用对了地方，因为天后王菲把这枚区别针当做了耳饰。另外这款 Celine 的硫化绿底鞋复古又减龄。第二套雅致紫色的连体裤搭配了少女心的粉色毛毛拖鞋，话说七七竟然突然 get 到了毛毛拖鞋的美感了，真的是需要又瘦又高的人穿才行啊。第三套造型依然是淡雅的紫色连体裤，而这次却是以两个圆片组成的撞色耳饰，金属色和宝蓝色的撞色设计非常抢眼。欢乐之城第二期造型，王菲选择了一套比较帅气的造型，浅薄和绿的清凉短袖衬衣搭配颜色相近的白色领带，搭配的不突兀却更显随性个性，整套中性风的搭配很适合气质高冷身材颀长的王菲，酷感十足。黑色长裤虽然常见，却因为个性的袖子式绑带的加入而个性十足，而且还显得雅痞范十足。流苏式的耳饰也是这次的抢镜之处，不知道小伙伴们有没有发现，好像王菲格外喜欢这枚区别针呢。不过这次却担起了领带夹的用途，话说这些小心思真是让七七一辈子也想想不到啊。总的来说，以上造型都是走的极简风，特别重视质感和小细节，而且耳饰在这几套搭配中都起到了比较突出的作用。小伙伴们，旧衣服该穿还是穿吧，现在最重要的就是来一款个性又夸张的耳饰才是王道了。